早上好，我要搭乘幸福的早班车，把第一声祝福送给我的新朋老友、家人亲戚、老同学、老战友、老同事，祝大家在未来的日子里平安健康、幸福快乐。人生很短，心情切不可乱，生活很忙，心情万不可慌。早上醒来伸懒腰，一天精神肯定好。早上起来照一照镜子里的你最好，每天的好心情不仅要从清晨开始，而且更要从清晨开始。抛开昨天的过往，摒弃间一秒的不开心，保持一份好心态，让心情明朗阳光。世界上最珍贵的东西都是免费的，阳光、空气、亲情和友情。我们还有什么理由不好好珍惜每一天？亲爱的朋友，请你一定要记住，每个今天都是余生中最年轻的一天，每个清晨都是人生中一个新的开始。把忙碌的身心放进背包里，把愉悦的心情装进口袋里，把郁闷的烦恼揉进枝络里，把多情的祝福贴在心坎间，不好的统统过去，最好的都留给未来，好好爱自己。只要你身体好，心情好，一切都会好。朋友，感谢有你的相伴，早安心语，早安祝福，愿与你继续同行，送你一份开心，祝快乐健康永远与你相交。最开心的事就是你的圈里有我，最快乐的事就是得到你的问候。祝我所有的朋友和和美美，漂漂亮亮，健健康康，风风光光，看到的人都好有福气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